利用钱一招就把他送坏孩子维修中心。他在家多待1天，我立马就拴过去。我得赶紧跑！哎呦！电钻石，出入室，卡痰室，这下他睡着了。这么晚了，你干嘛呢？妈，我有点口渴，我出来喝点水。走门不行，走窗户。救命！吓死我了！哎，这怎么缠上去？